你知道什么叫潮流吗？我知道，这就是潮流。哎呀，跑了！干货全拿走，钓鱼就暴护，教你出春爆钓亚罗鱼的下集。标点和天气的选择是重中之重，这两个要素比所有的装备都更为重要，因为找不到鱼或者鱼不开口，你用啥装备都没有用。3月的亚罗通常在2个急流之间的大型缓流区觅食，水深40至70厘米左右，尽量选择气温15度以上、无风或者微风的天气。中午以后，水温在太阳照射下逐渐上升，亚罗活性提高，觅食积极。如果能观察到水面有成群的亚罗顶起的朵朵水花，那这就是一个极佳的标点。但如果风大的话，亚罗就会躲回水底石缝避风，不容易开口了。万事俱备，可以开始做钓了。初春钓亚罗的手法极为重要，同样的标点，同样的饵，别人报护没有掌握手法，你可能渔获惨淡，甚至一口都没有。亚罗鱼非常胆小，会和人保持安全距离，所以切记不要在别人钓鱼的时候在河里走来走去，或者站在水中间，这样不但自己钓不到鱼，也会影响他人。有一次我见过3个钓友犯了上述的错误，有2人站在水中间逆流抛投，一个是在别人钓鱼的时候淌水渡河，结果3个人全部空军，还影响我们也停口。干货来了，初春钓亚罗的手法可以总结为抛、漂、慢、让、带5个字。抛指的是抛投位置，如果能看到亚罗顶水，你需要把蚂蚁抛到顶水位置的上游几米处，水流会带着饵和鱼群交汇。漂指的是抛到位置后收虚线，让饵顺流漂。慢指的是收线速度要极慢，甚至是不收，因为这个季节亚罗活性不高，极为警惕，收线速度稍快它就不会攻击蚂蚁。亚罗给口的时候非常猛烈，经常发生炸水或者抢杆子。让指的是要稍微让一下口，不要在给口的瞬间刺鱼，否则容易脱钩。带指的是亚罗嘴皮很薄，不能大力刺鱼，只需轻轻带一下杆子就可以。像钓鲈鱼那样大力刺鱼会导致刺穿嘴皮跑鱼。最后，保护资源人人有责，建议钓货放流，这样生态才能长久，才能健康，我们以后才有鱼可以钓。祝各位暴护，拜拜。